秦总，真的不是我，不愿意陪你喝，真的是我酒精过敏。你看我的脸。我说秦总，小江脸都红了，他真的不能喝酒。你看，给我个面子，别逼他了。我带江小姐出去兜兜风、啊。看来江小姐是不想给我秦某这个面子了。没关系，坐吧。江局。 你要是实在不肯喝秦总给的酒呢，我替你喝。来，秦总，我替他喝啊，也行。来，秦总是我们 MH 的大客户，无论如何，秦总的酒肯定是要喝的。 放给我，放开！这，你们怎么样？跟我回家。袁总，袁总，闭嘴！ 说吧，我不该在工作时间喝酒，我检讨。我是说，你怎么能让马修然这种人骑到你脑袋上耀武扬威呢？ 我说了多少次了，这里是战场，不是考场，没有那么多规矩，也没有监考老师。你对付马修然那种人，怎么能逆来顺受呢？我怎么逆来顺受了？说帅是不是有病哎、啊？你能不能讲点道理啊？这，我今天我我又逞强了，我有什么办法吗？啊，我难道可以反抗马修然的命令吗？那你怎么就敢反抗我呢？ 干什么、啊？你下来，将军，上面危险，你快下来！你就是个大骗子！别闹了，快下来，上面危险。嗯，别拖。别拖！你下来，我接着你。操！拉倒吧你，我还会再被你骗第二次吗？走开！别乱来，将军。 你你快下来呀！你干嘛呢、哎？危险！heart、哎

我就是想教育你，不要轻易相信男人说的话。我要再也不会相信你了。小古巴，我会记住你的。 三次，三次都我一直对棒。我第二次替我唱上吧，我保证不会再有下一次。傻瓜，你已经转正了，我不会让你再离开了。 小声点，别把元帅那个大灰狼找来。知道了，小绵羊。我们回家吧。嗯。嗯